家住海边就是好，每日一赶海。想吃海鲜了，就去海边爬了点儿，海鲜钱可省不少。退潮了，退潮的时候才能赶海。加一洞，妈，这块真冒水呢。都在这洞里藏着呢。这个赶海呀，得会看这个眼儿，看这个洞。各种工具都能挖它，小锹、小耙子。出来了，看它长成这样子，像牛眼珠一样。要是不会赶的话，就来这儿一个也捡不着；要是会赶的话，能捡半桶。你们信不信？看咱大美女都捡多少了，就在这挖的。这个洞比较特殊，有一个小水坑，中间有个眼儿，这个就是它的家。一挖一个嘴儿，看这沙滩上遍地都是坑洞。总是咋的，一挖一个嘴儿，我也会了。这个我们本地的人叫它河了坡，还有个学名叫做不知道叫什么。这个太小了，再长个月巴的再来捡吧。回他老家。史上最强的赶海工具上。看这多省劲儿，这可比小锹好用多了。哎妈呀，又来一个！他会怎么一整一个，这都新奇的，新奇的，羡慕没有看过。啊，这个大，能看出大的。还有一个笨方法，实在找不着眼了，就用这个撸草耙子照面爬。有的是力气，你看这不是找着一个吗？满满的收获呀！这么多椰子有好几斤吧？是不？3、5斤是有了，我感觉。涨潮了，收工，明天继续。有点起风了，今天这台风也来了，在这休息一会儿，感觉这风越来越大了，一会儿肯定下雨。看，还没等到家呢，这雨就下起来了。这是我种的葫芦，结的滴了当啷。看天气，明天就晴天了，明天继续赶海去。